大家好，我是小安。金桔中富含非常丰富的维生素 C、金桔苷等成分。金桔具有化痰止咳、生津止渴的作用。平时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多吃一些金桔，对身体很好的。金桔学会这样吃，清肺润肺、止咳化痰，对身体特别的好。一起来看是怎么做的吧。我们先来准备20克金桔。加入清水，把金桔打湿，来1勺盐，用手搓一会儿，把食盐搓拌融化。搓拌融化，浸泡10分钟，再来清洗金桔。金桔表皮有一层果蜡，这层果蜡是不可以吃的。我们在食用金桔之前，加入食盐搓一搓，洗一洗，把金桔清洗干净。加入食盐清洗过后呢，特别的干净，吃着更放心。多用手搓一会儿，食盐不光可以去除表皮的果蜡，还能简单的杀菌消毒。这样清洗过后的金桔吃着特别的放心。多洗一会儿，洗干净的金桔，把这个根蒂去除，不要。这根蒂没有营养，而且吃起来口感特别的苦，是没有作用的，全部去除干净。洗干净的金桔全部对半切开，切开能够更好的释放出香味，还有作用。金桔中富含非常丰富的膳食纤维、维生素、维生素 B2、碳水化合物，还有蛋白质。平时可以多吃一些金桔，补充维生素，对身体很好的，补充水分。金桔的口感也特别的好吃，酸酸的、甜甜的，非常的不错。尤其是泡茶水喝也是特别的好，非常的好喝。我们在吃金桔的时候呢，不要去掉外皮。金桔外皮富含非常丰富的果胶，还有维生素。再用牙签把里面的籽全部去除，这个籽也是发苦的，不好吃，影响口感，也没有营养，去除干净。金桔处理好，放入盘中备用。我们再来准备1块银耳，放入大碗中，来一点面粉，再加入温水，浸泡一会儿，把银耳泡开。再准备几颗红枣，放入小碗中，加入清水，把红枣打湿，用手搓一搓，把红枣清洗干净，多搓一会儿。红枣沟壑有好多的灰尘，不好清洗，多用手洗一会儿就可以了，洗干净。红枣洗干净，用去核器把枣核去除。枣核是热性，我们一定不要食用。平常的时候，我们吃枣的时候也不要食用，煲汤的时候也不要食用，全部去除。红枣补气补血，美容养颜，平时的时候可以多吃一点红枣，对身体很好的。尤其是我们女性朋友们，经常吃一吃红枣，泡茶水喝，或者煲汤。平时的时候也可以直接吃上几颗，特别的好。美容又养颜，皮肤光滑细腻，特别的好看。红枣是特别滋补的营养佳品，一定要多吃一些。红枣去核，再剪成小块，这样更好看，吃起来比较有食欲。我们再来准备1颗白白胖胖又好吃的雪梨，刮去外皮。雪梨的口感真的是特别的好，清脆多汁，很香甜，特别的好吃。尤其是汁水真的是特别的多，咬上一口爆汁的感觉，非常的甜。雪梨中富含非常丰富的维生素、膳食纤维、碳水化合物。平时的时候我们可以食用一些雪梨。像这个天气非常的干燥，而且呢特别的冷，多吃雪梨可以补充维生素、补充水分，对身体很好的。削好皮，把雪梨对半切开，再切成小块就可以啦，大小随意。果核一定要去除，果核不可以食用。朋友们，你那里多少钱一斤呢？我这个雪梨6元钱一斤，这一个雪梨就花了我6元钱多，因为这个雪梨太大了，这一个都1斤多左右。放入盘中备用。
10分钟过去了，银耳泡发好了，我们来看一下，特别的大，很漂亮。泡发银耳的时候不需要加入热水，热水会破坏银耳的营养，吃起来口感也不好。像这样加入温水就可以了，泡发的也比较快。银耳结构比较复杂，不好清洗，面粉能够很好的吸附银耳里面的脏东西，还有灰尘，这样清洗的银耳特别的干净。银耳搓好，再花2遍清水洗干净就可以啦。像这样洗至水变清，这就清洗的特别的干净。银耳洗干净，用剪刀把这个黄色的部位去除。这个部分呢是有毒的，我们不可以食用。去除的干净一点。再用手把银耳掰成小瓣，掰得越小越好，越小越容易出胶。银耳富含非常丰富的膳食纤维、维生素、碳水化合物，很多的钙质。平时的时候我们可以多吃银耳，对身体很好的，补充钙质、补充维生素，而且呢口感也特别的好哦。银耳控水捞出来，放入盘中备用。提前把水煮开，准备一口砂锅，砂锅煲出来的汤味道会更好，而且呢水分不会流失。洗好的银耳放入锅中，雪梨也放入锅中，金桔也放入锅中，红枣碎也放入锅中，用铲子搅拌均匀。盖上盖子，中小火焖煮1个小时，小火刚好煮出胶，煮出来口感会更好喝，特别的不错。煮了1个小时了，我们来看一下，这会变得特别的粘稠，银耳已经煮出了胶，就已经煮好啦。加入几颗冰糖，综合一下口感。再盖上盖子，焖煮10分钟左右就可以啦。菜菜的煮好以后就可以关火出锅啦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汤水儿，特别的粘稠，因为银耳已经煮出了胶，非常的有营养。盛入碗中，我们就可以开喝啦。一道非常好喝又有营养的金桔雪梨汤就做好啦，喝起来口感甜甜的，特别的好喝。咬上一口梨，爆汁的感觉，软烂入味，特别的香。银耳煮出了胶，吃起来口感丝滑软糯，像吃燕窝一样，真的是特别的好吃又好喝。这样做的滋补汤特别的适合这个冬天、秋天食用，经常喝一喝很滋补的。这个季节特别的干燥，嗓子容易不舒服，干咳、咳嗽不好受，可以多喝一喝这款汤，能够很好的润肺止咳，嗓子非常的缓和，很舒服的。这样做的汤呢也特别的简单，喜欢的朋友们收藏起来，有空试一试吧。点开我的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的美食视频。如果你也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帮我点赞、关注、留言、转发。